长春海外旅游奖又来啦，而这次伙伴们的足迹将会踏上世界的哪个角落呢？配套一，配套一之合格条件，所有合格总裁或以上阶级的领袖，只需于2016年1月1日至2016年12月31日期间的任何8个月内，个别拥有2条合格领袖线，每条合格领袖线为4000 GBV，就能参与配套一的斯里兰卡之旅，与我们一起沉醉在香料之乡。被誉为世界八大奇迹之一的狮子岩，是大自然另一座天物。巨岩有如一座空中宫殿，洞岩内还保留了具有千年历史的古代遗迹及壁画。站在狮子岩上眺望，欣赏着大自然疼惜这每一份寸土的用心。香料是斯里兰卡盛名远扬的另一个特产，在这次的斯里兰卡之旅，将与伙伴们一同探索斯里兰卡香料的秘诀，同时也能增加伙伴们对香料的了解。如果说香料是斯里兰卡的重点特产，那茶叶就是当地无可取代的另一个产物。为了不让伙伴们失望，我们也将前往斯里兰卡茶园参观。茶园位于高山地区，茶叶香四溢，能够让人顿时感觉清爽。茶园的壮观景色及正在采茶的乡民们，景观犹如一幅优美的风景画，同时让长春伙伴再次体验拥抱大自然的感觉。康提湖位于康提城市的中心，是一座人工建造的湖泊。特别的是，湖中央有一座小岛，传说这里是国王与皇后沐浴的地方。这里的景色优美，非常适合喜欢摄影的伙伴们到此一游。佛牙寺位于康提湖北面，庙里安放着斯里兰卡最重要的佛教圣物佛祖释迦摩尼的雅舍利。斯里兰卡是一个风情迥异的热带国家，资源丰富及文化的冲击，绝对能带给伙伴们非一般感受的绝佳体验。伙伴们，别再犹豫了，现在就全力冲刺吧！2016年长春海外旅游奖，我们等着您。配套二之合格条件：所有合格总裁或以上阶级的领袖，只需于2016年1月1日至2016年12月31日期间的任何5个月内，个别拥有2条合格领袖线，每条合格领袖线为4000 GBV。成功赢取配套二的伙伴们，将有机会畅游日惹。同时，配套二的伙伴们只需多付58仙的团费，即可升级至配套一，探索斯里兰卡。日惹是印尼最适宜旅游的城市之一，从充满异国风情的文化场所，到购物街区和各种新鲜刺激的户外活动，每个人在这里都可以找到自己喜欢的活动。婆罗浮屠佛塔是世界上最大的佛塔，这座佛教遗产也是古代东方的四大奇迹之一。相传此佛塔是为了存放释迦牟尼佛的舍利子而特别建造的，经过数千年岁月的洗礼，更让婆罗浮屠佛塔披上一层神秘的宗教色彩。如此庄严的佛教圣地，您岂能错过？有别于刺激冒险的火山之旅，莫拉比火山是一座活动性的火山，也是爪哇岛最年轻的火山。日沉的出景、震撼的观景及刻满着岁月烙印的岩石，如果您是摄影爱好者，请记得准备好充足的记忆卡及电量哦。一望无际的青海，不断重叠的海浪声，黑色沙滩上一辆辆马车载着乘客从海滩的尽头去到另一个尽头，光着脚丫，踩着细沙，感受着无忧，体验着松懈。巴兰特里迪斯海边就是让人有一种暂时忘记一切烦恼的魔力。巴兰班南是印度尼西亚最大的印度教寺庙古迹，其独特之处在于高耸的尖顶建筑，承载着巴兰班南寺庙的神话传说。巴
巴兰班南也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文化遗产。对独特建筑情有独钟的伙伴们，绝对不能错过哦！无论是惯有不同风情的斯里兰卡，还是充满神秘穿梭历史的日惹，都能让您的人生有更加非凡的旅行体验。您还在犹豫什么呢？现在就开始全力冲刺吧！长春海外旅游奖2016，我们等着您。